全是可以带牙的。啊。哎，我们的工作，每天都需要把氧气给供上，这样我们就坐一会儿就觉得胸闷气短。领导老师来了以后，我们就科室各个方面有很大的那个帮助。比如说我们的药品平时的养护，然后是药品的管理，怎样才能合理用药等等各个方面有了很大的进步。